曼联做客2-1不敌10人纽卡，卡里克不败金身告破。当初连胜的时候，水乳交融都叫人家卡胜，现在贤者模式了，就叫人家索嗨2.0。的确，新帅创业未半，民宿中道接盘，球队华丽反弹，这种桥段我们曼联球迷不陌生了。英超一贯流传着换帅如换刀的规律，所谓 New Manager Bounce， 也就是换帅反弹，这是俱乐部压箱底的超杀必胜技。2026年才过了2个月，英超就有4个俱乐部使用了这个禁术。志在争五的曼联车子和志在保级的热刺，切尔西的罗西尼尔可圈可点。各项赛事14场9胜3负，3场失利全是阿森纳。要是没有阿尔特塔，罗西尼尔可以说是不败。曼联卡里克6胜1平1负，连克曼城阿森纳，也让球迷浮想联翩。可惜森林换帅效果平平，热刺更是螺旋下跌。到底卡里克是冰火独龙传还是银样蜡枪头呢？英超的换帅反弹到底是以讹传讹还是确有其事呢？各位观众大家好，各位老公大家好，我是胖叔，一个球迷也是一个金融分析师。今天我们来聊换帅反弹。有朋友说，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不是生与死，而是在曼联连胜的时候，我们喜爱的女 UP 却不更新。但胖叔认为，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不是赢球女 UP 不更新，而是你关注了她，她却不关注你。朋友们，喜爱的女 UP 看不到我们，只是因为我们站的还不够高。希望各位兄弟姐妹帮胖叔点赞关注，一键3连，帮我站高，帮我被看到，爱你。我们今天讲的换帅不是到个夏天自然交接，而是特指英超赛季过半，中道崩殂，意料之外的新帅上任。放眼英超5年，新帅临危上任，到底谈不谈？有多谈？谁最谈？ Athletic 记录了英超过去5个赛季一共35例换帅，要求至少执教5场以上。我们来看看每位主帅接盘前联赛平均得分以及接盘后5场的平均得分。先回答第一个问题，新帅反弹到底谈不谈？英超5个赛季一共35次临危换帅，有27次接下来5场的平均分都上升了，只有8次没有进步。退步最大的一个是本赛季的森林，炒了努诺之后聘请热刺的冠军教头奥波，5场1分，平均1场退步 1.13 分。还有就是布莱顿22到23的德泽尔比，彼时布莱顿在波特的带领下战绩傲人，6战4胜1平1负，也就是这里的平均 2.17 分。随后波特被切尔西解约金撸走，德泽尔比走马上任，5场2平3负，也就是这里的平均 0.4 分，成为了这5年换帅后退步最大的案例。当然这也情有可原嘛，这份榜单上绝大多数的换帅都是先触底再反弹，唯有布莱顿呢是日子过得烈火烹油，结果女友跟着高富帅跑了。好在一日夫妻百日恩，5场不胜的布莱顿在第6场4比1轻取前女友波特带领的切尔西，切尔西也帮助德泽尔比站稳脚跟，成就佳话。除了这8位呢，35次换帅有27次，也就是 77% 的情况下，球队都实现了短期反弹。因此你问我换帅到底谈不谈？答案是谈。那问题是有多谈呢？我们把35人分成4组，第一组平均每场进步1分以上的一共6人，占 17%， 平均每场进步 0.5 到1分的一共11人，占 31%， 平均每场进步0到 0.5 分的一共10人， 29%， 最后就是退步的8人， 23%。 那1、2组毫无疑问是进步显著，第3组呢，好听点叫略有起色，难听点叫买一勾洋比如我们曼联的阿莫林来之前平均 1.18 分，来之后 1.4 分，也就是5场拿6分还是拿7分的差别。因此严格来说呢，虽然 77% 的情况下都会有起色，但真的要说立竿见影，换帅如换刀，那只有一半的情况是如此的。那当然一半也别嫌少，英超保级卡位几分之差却是上亿的盈亏，关键时刻能拿个50-50的机会搏一搏，相当划算。这种技术英超有5个球队5年使用了整整3次之多。看看这个名单保级队、保级队、保级队、主队、保级队。回答完了谈不谈，有多谈，我们再来看看谁最谈。进步1分以上的有6位1月换帅的蓝军红魔都属于抽中了 17% 的上签，罗西尼尔和卡里克都是5战4胜1平，平均 2.6 分。莫耶斯和艾美丽呢5战10分，目前也都还在任。22到23的这2位呢时间有点久了，不知道粉丝们还记不记得。伯恩茅斯的加里奥尼尔情况有点特殊，大部分主帅接盘呢都是在赛季中期，尤其是冬窗前后，但加里奥尼尔是在8月底接替帕克的。彼时联赛刚过4轮，伯恩茅斯1胜3负，也就是这里的 0.75 分。输的3场是曼城、阿森纳、利物浦，那作为保级队也可以接受，但问题是这3场分别输的0比4、0比3和0比9。当初克洛普的红军其实也很挣扎，3轮只拿个2分，还不如伯恩茅斯的3轮3分。
但后来的事情大家都知道嘛，9-0之后的3天，帕克下课，加里奥尼尔带队有惊无险的保级了。还有一位呢，就是水晶宫的霍奇森。接手之前，水晶宫在维埃拉的带领下，已经13场联赛不胜了，5平8负啊，赛季只剩10轮比赛，水晶宫只比降级区高3分。霍奇森上来就是一个3连胜，最后带领水晶宫排到了切尔西的前面。那当我们看到榜单的第7位杰拉德的时候呢，有朋友会问了，这个杰拉德21到22到了维拉，帮助球队从0.91分提高到了1.8分，不是很好吗？怎么到了22到23的时候，艾美丽接手，维拉又回到了0.92分，这不是打回原形了吗？哎，这位朋友问到点子上了。Athletic 这里只看5场啊，衡量的是短期表现。那长线来看，临时换帅效果好不好呢？新帅反弹到底是真有东西，还是纯靠鸡血呢？这个问题呢是付费内容，只有点个赞的粉丝才能看啊。胖叔给大家时间点个赞，3、2、1。好了，谢谢各位点赞的好老公，没点赞的坏老公就不许再看了啊。那关于临时换帅的长线回报呢？咨询公司 21st Group 在新书 ROIFC 里分析过，我们一起来观摩一下。ROIFC 说呢，新帅反弹只是统计学上的错觉。数据显示，很多教练被炒之前，球队的表现其实并没那么差，只是运气太差。根据差购来计算呢，这些球队在换帅前本该拿到1.1分，实际只拿到了0.9分。换帅之后从0.9分进步到了1.2分，其实只是均值回归而已。即便不换帅，这种回归也大概率会发生。这段话呢，前半部分胖叔是同意的。那比如之前说35个有27个都进步了，但如果把数据拉到10场，这27个进步的有16个，也就是一半以上都重回原点。这印证了均值回归的说法啊，也就是说反弹的确是反弹了，只不过是昙花一现的弹。但胖叔不同意的是，即便不换帅，这种回归也大概率会发生这句话。如果换帅的反弹仅仅是运气上的均值回归，不换帅也能发生，那这就太迷信数据而忽视了足球的本质。无论是杰拉德执教维拉，图赫尔空降蓝桥，还是欧雷和卡里克的临危受命，这些立竿见影的反弹绝非概率论里轻飘飘的运气回归。新帅上任推倒重来，对球员来说这是一场敲山震虎的权力洗牌。原本混吃等死的刺头突然朝九晚五，原本久卧病榻的伤兵突然生龙活虎，这就是我们球迷俗称的打鸡血。鲁迪格、博格巴、梅努，他们并不是一夜之间被灵魂附体了。球员想要改弦更张，教练想要收买人心，这种反弹不换帅绝不可能发生。再加上新帅的战术蜜月期，大部分的反弹也就水到渠成了。但是战术会被摸透，鸡血会有耐受，长线的均值回归也就不奇怪了。那说到底，干柴烈火当然会蜜里调油，但柴米油盐才是细水长流。就像我们恋爱一样，激情只能管一时，陪伴却需要一世。想当年胖叔不好意思跑题了，我们回到 ROIFC。 基于均值回归的结果呢， ROIFC 认为新帅反弹只是一场价值100万的海市蜃楼，最终只是一无所获。俱乐部不仅要付出昂贵的解雇成本，给新教练团队溢价的激励合同，更致命的是，这种鸡血期的虚假繁荣会制造一种找对人的幻觉，诱使老板扶正主帅，重金投入，砸向那个注定会被打回原形的重建，陷入战绩的死循环。因此 ROIFC 建议球队应该看表现而非看结果，保持耐心，等待回归，关注长期，因为短期的换帅只是打鸡血的虚假繁荣罢了。好了，胖叔合理怀疑这本书的作者是阿莫林看表现不看结果这些屁话，胖叔就不赘述了。前几个月外网曼联还天天拿插购自我麻醉，炫耀插购联赛第2，那就像胖叔炫耀 AI 女友一样，真是不堪回首。这个逻辑最大的问题是忽略了俱乐部老板的商业博弈。新帅贵不贵？贵。表现会不会缩水？大概率会。但赛季还剩3个月，花2000万博一个上亿的保级名额或者欧冠名额，值不值呢？那胖叔声明一点我能理解老板的逻辑，但我并不赞同。足球商业化最大的痛就是球队和球迷的诉求渐行渐远。对于球迷来说，足球是一场长跑，主队是我们的心灵归宿，我们不要饮鸩止渴，我们要细水长流。但对于老板来说呢，足球是季度报表，是欧冠资格的博弈，是估值拉升的筹码。更痛的是呢，在10多年的商业洗礼后，这一切竟变得理所当然了。教练像随时待命的临时工，球员像拿钱办事的雇佣兵，就连我们球迷都更在乎赢学，在乎乐子，
在乎及时的情绪输出，不知不觉中，我们竟活成了老板希望我们成为的样子。胖叔和格雷泽一样，开始盯着欧冠席位，为了暂列联赛第3而沾沾自喜。但这种时候，我们会想起索尔斯克亚，那个拿了联赛亚军，在季末演讲诚挚道歉的男人。他说：“我知道这不是曼联的标准，但我们会回到顶峰的。”时过境迁，我们有过心理大师阿莫林痛斥这是历史最差的班底，我们有过现实主义的穆帅告诉我们联赛第2是他最大的成就，唯有欧雷还守着那不合时宜的初心。他的足球世界是福格森给的，只可惜时代变了，爵爷那一套是旧世界的残党，新世界没有能载他的船了。那既然没办法细水长流，那就今朝有酒今朝醉。卡神赢球了，我们就如约更新；卡神输球了，也不要苛责。家里着火了，愿意来救火的都是英雄，不能因为火势控制不住就迁怒于消防队员。那当然也不能因为救火队员表现优异就以身相许了。婚姻大事还是从长计议。如果真要闪婚呢，那胖叔也只能支持，反正都是要被糟蹋，肥水不流外人田嘛。如果一定要上一艘贼船的话，我还是想上白胡子的船。高擎已逐小云空，不与梨花同落。今天就聊到这里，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希望大家为胖叔的视频点赞关注，一键3连，下次见。